周末您去哪玩？请关注我，带您看遍中国。今天带您走进北京，曾经的五朝帝都，现如今的中国首都，它现在散发的光芒也越来越耀眼。北京这座城，处处透着古老的痕迹，迎面吹来的风裹着历史的味道。走进北京城，领略5000年的华夏灿烂文明。下面就来游览这座城市的10个好玩地方。1. 天安门，坐落在首都北京市的中心，修建于1417年的它，是明清两代北京皇城的正门，已经有600多年的历史。作为皇城的正门，天安门城楼城门5阙重楼9楹，8檐9级的结构造型让其威严庄重，气势宏大。而来北京游玩，除了吃饭睡觉以外，必做的一件事，那一定是看一次天安门广场的升国旗。天安门广场南北长880米，东西宽500米，它是世界上最大的城市广场。屹立在广场中央重达60多吨的人民英雄纪念碑，庄严而神圣。5星红旗在广场上空高高飘扬，歌颂着今天的美好生活离不开英雄们的奉献。2. 故宫博物院，北京故宫，它有另一个名字叫紫禁城，它是中国明清两代的皇家宫殿。故宫始建于1406年，占地72万平方米，大小宫殿70多座。它与法国凡尔赛宫、英国白金汉宫、美国白宫、俄罗斯克里姆林宫并称世界5大宫殿。故宫一年接待1700万游客，地上被踩断的砖块如同诉说着来的人太多了。故宫到底有什么样的魅力？参观过后，或许每个人都有一个自己的答案。故宫是经历了600多年的岁月变迁，见证了24位帝王人生的皇家宫殿。这里发生的故事，一直深刻地影响着中华民族的历史。在故宫180多万件藏品的艺术宝库里，您能说出哪件呢？清明上河图、千里江山图、掐丝珐琅缠枝连纹象耳炉，样样都是绝世珍品，甚至它本身也是其中的一宝。故宫是世界上现存规模最大、保存最完整的木质结构古建筑之一。金碧辉煌紫禁城，红墙宫里万重门，这里的红墙黄瓦是对中国风的完美诠释。春日看花，夏日听雨，秋日观叶，冬日赏雪，一年四季，故宫都有不同的美。开放的是故宫，锁住的是紫禁城。推开一扇门，两朝三世600年，600年的风雨侵袭，而至今风采依旧。可你看这红砖绿瓦，锁住了多少女子的年华。3. 天坛，天坛公园位于故宫东南方，占地273公顷的天坛是故宫的4倍。天坛建于1420年，建成后的它成了明清2个朝代皇家的祭祀专用祭坛，它承载着祭天、求雨和祈祷丰年的重要责任。要说中国最恢宏威严的建筑，一定是故宫。最气势磅礴的建筑一定是长城，那最具有东方玄学和美学的建筑就一定要看天坛。可能您正震撼于美妙绝伦的3层圆顶的祈年殿，但真正的天坛更蕴藏着无处不在的玄妙与乾坤。4. 长城，不到长城非好汉。那万里长城，您又钟情于哪一段呢？黄花城水长城，北京唯一一处长城与水相连的景区。顾名思义，水长城就是埋在水里面的长城。黄花城水长城位于北京市怀柔区的9渡河镇。长城、古道、关隘、敌台耸立，小溪、瀑布、泉水、潭水相连，湖水将长城自然断开，形成长城戏水、水墨古城园的景观。八达岭长城，很多人第一次去爬长城，选的都是八达岭长城，它是万里长城的最精华部分，城坚强固，保存最完整的一段。粉白的山杏花掩映着青灰的城墙，一条杏花带随着长城蜿蜒，装点着沧桑的城墙和无限蔓延的山峦。吹过的微风带着阵阵的花香，漫步长城，慢慢感受十里杏花烂漫，千顷雪海花香。慕田峪长城，它号称秀美第一，万里长城慕田峪独秀，山峦叠嶂，苍松翠柏环绕着古朴的长城。随着四季的变换，植被的颜色也不断变化，春暖花开，夏天赏绿，秋日红枫，冬天雪景。深秋的慕田峪长城你一定要来一次。慕田峪长城的秋季真的是万山红遍，放眼望去，色彩斑斓的红叶映衬着雄伟壮丽的长城，勾勒出一幅如诗如画般的醉人金秋好风光。
5. 颐和园。中式的皇家园林是怎么样的？颐和园作为中国现存最大的皇家园林，它褪去了故宫的庄严之气，添上的是几分风光和旖旎。颐和园坐落在北京的西郊，它和承德避暑山庄、拙政园、留园并称中国4大名园，占据全园总面积3/4的昆明湖。粼粼的湖水，蜿蜒的堤势，错落的岛屿，一座17孔桥横跨昆明湖的东堤与南湖岛相连，湖水从半圆形的桥洞穿过，如同养料一样滋养着给这座古老的桥。烟笼寒水月笼沙，秋日的颐和园是一幅山水古画。颐和园在落日的余晖里多了一层神秘的面纱，一山一水，山环水绕，山因水而活，水因山而秀，一年四季，颐和园的风景总能让人眼前一新。6. 什刹海。如果问您什刹海的美丽是什么，您的答案是那一片波光粼粼的水面，周边古色古香的胡同四合院，还是王府名人故居，恭王府、庆王府、贝勒府、梅兰芳、宋庆龄、郭沫若故居。一条柳荫街住着10大元帅中的3位。什刹海，老北京风土人情的浓缩地，一花一草，一砖一瓦，都尽显北京风情。历史悠久的什刹海底蕴之深厚，可以说先有什刹海，后有北京城。它身居大运河与中轴线2大文化遗产，三海碧波荡漾，古韵优雅，岸边婉约披拂的垂柳，环回婉曲的栏杆，什刹海成了北方的瑰宝，是北方的江南水乡。7. 南锣鼓巷。如果北京城的胡同您不知道逛哪一条，那就去一下南锣鼓巷吧。这条700年的历史老街，没有因为时代的发展而褪去它历史的光辉，成为了当下最受年轻人喜爱的文艺老街。灰墙灰瓦的老房子，古色古香的商店牌匾，一条树木郁郁葱葱的林荫路，让南锣鼓巷更添了一些活力和生气。787米长的南锣鼓巷南北走向，东西两侧各有8条胡同整齐排列着，整个街区就犹如一条大蜈蚣。据说以前在南锣鼓巷的最北处有2眼古井，恰好就成了这条蜈蚣的2只眼睛。南锣鼓巷街区北边是鼓楼东大街，南边是地安门东大街，西边是地安门外大街，东边是交道口南大街，它就是有千金也难换的一片地方。8. 北京大学。北京除了气势恢宏的古建筑和迷人的胡同四合院，它还有一海一湖，海就是什刹海，湖则是未名湖。太湖的烟霞万顷不及你的婉约，青海湖的辽阔无边不及你的秀美端庄。作为中国最著名的高等学府之一，现在的北京大学不仅是诸多学生向往的重点高校，更成了北京旅游的热门景点。无数人怀揣着的清华北大梦，来到北京的您，也可以完了您曾经的梦。阳光照耀在未名湖的湖面上，平静的湖面就像一块镜子，将太阳的光芒放大，正如这所名校在大放光彩。9. 中国国家博物馆。博物馆是展示文化的灵魂之称，其展品凝结着一个国家、一个民族的文明，是历史和时代的见证者。中国国家博物馆位于天安门广场东侧，与人民大会堂东西相对称。感受中华文化的魅力，便要去中国国家博物馆看看，近距离感受我们国家的国宝，那些只出现在我们的历史课本里的绝世珍品。四羊方尊、击鼓说唱俑、人面鱼纹盆、青铜人手。博物馆藏品数量高达140万件，从远古到近代，带你穿越千年历史，感受中华文化的魅力，行走于其中，仿佛就像个时间行者。映入眼帘的，无论是青铜还是陶瓷，珠宝还是石刻，流光溢彩的灿烂文化，巧夺天工的精湛技艺，每件都能带来巨大的震撼，为我们的中华文明而感到骄傲自豪。10. 香山公园。位于北京市区西北郊，北京香山公园始建于1886年，占地188公顷，海拔557米。香山就如同广州人心中的白云山，北京人说起爬山，一般都会想到香山。秋天的香山公园，红叶满山，层林尽染，它是一座皇家园林。香山4层是京西寺院之冠，公园内的文物古迹让您慢慢探索。依山傍水的亭台楼阁错落有致，一座座建筑历经岁月的流逝，旁边几棵绿树陪着走过四季。一年又一年，登上山顶远远望去，
整个公园如画一般，漫山遍野的红叶，这种来自大自然的颜色，让香山公园更加充满魅力。